谢谢。谢谢。哎，是吧？算不算兄弟？是不是？我的座位旁边有个尼姑，你知道我是个赌徒。如果你不跟我换位子，我不帮你选老婆啊。我们真是有缘啊！这么多位子，他们乱编，还是把我们编在一起。希望你不抽烟。我最讨厌人家抽烟了。哎，还给你。你干嘛买2条烟，放1条在我这里？哎呦，吓死我了！哎呦，小姐，我有惧高症，跟你换个位子好吗？好的。哎，不行啊，这飞机好像不准换位子的。阿弥陀佛，施主有礼。喂，施主要不要吃白果啊？谢谢你的好意。先生要不要喝白水呀？啊，那我不是要白玩了吗？大哥，你是2逼吗？我不是。你看你明明是2逼，你为什么不承认呢？我为什么要承认我是2逼呢？因为你座上写的你就2逼啊。我座位是2逼，但我不是2逼。不可能，你的座位也不可能是2逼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才是真正的2逼。哼，这我看出来了。不是，因为我的座才是真正的2逼。怎么可能呢？我的座才是2逼，一个飞机上怎么可能会有2个2逼呢？空姐，你看这飞机上为什么会有2个2逼座呢？许先生，这张登机牌是飞往泰国的，现在是前往香港，是不是之前用过的呢？对不起，拿错了，我是2逼的。你是2逼，我是2逼。先生，请您系好安全带，飞机马上就要起飞了。这啥带？安全带在您座椅旁边。这个？对。还说有意思啊！这玩意儿这么高科技，这玩意儿。什么呀？那什么，你把窗户千点放开的，这太热了。先生，不好意思，飞机的窗户是无法打开的。真咋？你这飞机低配啊？这按钮都没有，你这也没个那摇把呢，太对，就不敢4轮子。这里有通风口，我可以把通风口给你打开。风啊！凉快啊，大哥啊，呼的小风啊，还凉手了啊！哎，好玩哦！先生你好，打扰您了，请问你买餐选的什么呢？好了，好。A 套餐 ，C 套餐，谢谢。好的，那你需要什么饮料呢？我咖啡。哎呀，喝什么咖啡呀？一会儿要眯一会儿都眯不着。这样，给我来瓶2锅头，给他来瓶啤酒。抱歉先生，我没有2锅头。你这什么航空公司啊？2锅头都没有啊？哪个航空公司会提供2锅头？人才。您的4位商客。先生，我只是示范给您在紧急情况下该做什么。您现在不用照做。我知道啊，我就是有点冷，加件衣服不行吗？您这样做会让其他乘客感到不安的。本次航班的乘务长将对飞机上所有人员。我说我冷嘛，感冒了你负责吗？周到的服务。你看。您没事吧？好的很。那您脸上怎么写满了紧张呢？你再不住手我就掐死你！这个毛阿敏办事太不利了。说了他给我订火车票嘛，又订飞机票，不知道我害怕吗？不过没关系，为了小乔，让我事事又合法。开配奥利！小乔永别了。哦，在空中锻炼身体比地面更有效，你知道吗？考虑到您的特殊情况，我们免费为您升级到头等舱。本来我只想微服私访，离群众近一点，你们非得这么客气，真是，我也不能怪你，我气场太强了，下次注意了。我们怕您影响到其他乘客的情绪。你说完了吗？我要救起来。这只是小小的颠簸，您不必紧张。我没紧张，我只是在安抚这位紧张的乘客。你好，小马小姐。哎，怎么又是你？一个字，绝。第2位先生，请将您的小桌板收一下，我们的飞机马上就要着陆了，谢谢。打扰了
先辈，请将你小桌板收一下，飞机马上就要着陆了，谢谢。里面那位女士，麻烦你把安全带扣一下，谢谢。先生您好，请您牵好安全带，谢谢。先生，麻烦您回到您的座位上去。不是我，先生，你哪个座？我处女座啊。怎么，你不相信？我拿我身份证给你看。合同都已经给你准备好了啊。那个什么，我马上就要飞了。哎，我下飞机再打给你啊。林先生，请问您需不需要喝点什么？不需要。来杯水。哎，小姐，麻烦给我来杯水。稍等，先生，马上给您拿。走。来杯咖啡。你没看见我已经喝了吗？小姐，给我来杯咖啡吧。稍等，先生，马上给您拿。走。那您要不要来点开胃酒？哎，你稍等，他马上就去给你拿。我现在什么都不想喝。那您要不要吃点什么？不需要。烦死了！哎呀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对不起，让一下。对不起。不是我怀孕了，我喘不上气儿。怀孕你就能插队啊？对不起啊，实在对不起。对不起啊，我这时间长了，我这晕。你好，先生，请问有什么需要帮助的吗？不好意思，可以请你准备几个呕吐袋吗？因为她是孕妇，比较容易孕吐。啊，对了，如果可以的话，可不可以请你再准备几个成人纸尿布？因为我怕万一遇到乱流难免，洗手间没有开放，孕妇比较不容易忍住。好的，先生，我这就去准备。谢谢你。请问有什么可以吃的吗？给孕妇的，因为她需要点补充点。不用了，谢谢。不用。一会儿吧，谢谢。安排。